哇，这是我小时候看到的凉茶摊呢。爷爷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里面装的是什么？雷公街啦，雷公根。这种是我们小时候喝的凉茶，用玻璃盖着。哇，这个玻璃好怀念哦。哇，这个喜字多少钱一杯啊5块钱。我想要这个杯子喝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洗过了，洗过了。好，那我要这杯子喝。对，这样有感觉，这样有感觉。哇，好，我现在突然看到它小学的回忆涌上心头，喝喝看，雷公根，温温的清甜，哇，爽。